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探討 Lenovo Yoga 730，呢部筆記本電腦有着靈活嘅設計同埋強大嘅性能。首先，讓我哋睇下點樣開機同埋進入系統。啟動時，按下電源鍵，幾秒鐘後，你會見到 Lenovo 標誌，然後就可以進入 Windows 系統。接着，我想介紹下Yoga 730嘅觸控屏幕。用手指可以輕易點擊、滑動，甚至進行手寫輸入。對於設計師或者學生來講，呢個功能非常實用。如果你發現觸控屏幕反應遲鈍，可能係因為驅動程序未更新。你可以上 Lenovo 官方網站檢查最新的驅動程序，進行下載安裝。而家，我哋來講下如何連接 WiFi。喺桌面右下角點擊 WiFi 標誌，選擇你嘅無線網絡，輸入密碼就可以連接上網。如果你遇到網絡連接問題，不妨試下重啟你的路由器，或者檢查 WiFi 設置。另外，使用Yoga 730嘅時候，電池壽命亦係一個重要考慮因素。建議你定期檢查電池健康狀況。你可以喺設定中找到電池使用情況，必要時進行充電或換電池。如果你覺得電池表現不佳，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可以幫你檢查電池是否需要更換。至於維修，若果你的Yoga 730出現問題，例如無法開機、螢幕閃爍等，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將設備送到專業維修中心。喺維修前，我哋會提供詳細報價，讓你清楚知道維修所需費用。最後，我想強調定期進行系統更新同埋清理，保持系統流暢。希望今次嘅教學可以幫到你更好地使用 Lenovo Yoga 730，保持設備性能最佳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